炖啊，对。哦。哎，来看一下，看看今天这苹果都没错数，都坏了，把我爸都气成这了。今年的苹果估计快吃不上了。我肯定这，看这些花都逼了，这些都逼，这都逼。哎，这一天给上你妈弄的是哈鸡去的，哭瞎了，没东西。要是这毛毛就完了。看，看这啥子？看，它也不算个益虫，也不是个害虫。那生虫子帮是咋么？生虫帮出在拓荒家去了，我挖出来你没看出？我本来就不是益虫，也不是害虫，我跟他没有共同能帮忙那种。虫子又是有益虫好的，比如说人呀，有坏人和好人。那蚂蚁分还好了吗？蚂蚁是益虫。蚂蚁给人能做啥？蚂蚁不是说给人能做就成益虫吗？坏虫知道？那你说啥是益虫，啥是害虫？益虫就是能补虫子呀，就是能比如说，那就是这市上有病了，你知道吗？有一个益虫过来。这帮不了，不会弄坏事。那是干啥？啥不会干？你说不是啥虫？我不知道，我才问他，你说这孩子为什么知道这个？我是个正常虫子，你说。我也不知道我是啥虫子。走，回，好。妈，哎，你这弄啥了？你这样给他送来些桐花，我把这家这个名字产些桐花米饭。把野生桐花清洗干净，倒入食用盐，倒入花雕面，倒入十三香，倒入食用的面粉，搅拌均匀。这样吧，过来烧锅。好。摆上蒸笼，铺平，水开，把电壶关满，开始上锅蒸。妈，蒸多长时间？半个小时。利用这段时间把料汁调一下，先把蒜砸碎、葱、韭菜放在一块，放入碗中，挖2勺中国妈之前泼好的辣椒油，倒入香醋，倒入味精，搅拌均匀，倒入酱油，焖饭熟了。我妈